大排档的丁螺为什么那么好吃？今天跟着我的方法来做，味道不比他们的差。1毛1个的丁螺，撒上一些盐，加入清水清洗，这样能有效的去除丁螺内的脏东西。丁螺冷水下锅，放入葱姜，1勺料酒，水开煮2分钟，捞出备用。锅油热，倒入姜蒜、干辣椒，1勺豆瓣酱，炒香炒出红油，倒入丁螺，调味加盐鸡精，1勺生抽，大火翻炒均匀，再倒入半罐喝不醉的啤酒，盖大火焖煮5分钟，再加青红椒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炒出来的丁螺香辣入味，是和朋友吃夜宵的绝配。